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梅。然后现在要回家了，把家里的这个冰箱、洗衣机都卖了。刚好看到有一个收二手家电的过来了，就准备把它卖了。现在带他去我家看一下，看卖多少钱。就停这里呗。2楼。这个嘞，那2个，电脑也给你吧。这些。之前了，去年的时候人家说了这2个给我120。去年吧。没看见，你去把家里那个旧手机也拿出来吧，留着没用。把旧手机都拿出来。你看这里一起嘛，多少钱嘛？放到这里也是放着的。啊，好便宜的，也多少钱嘛？反正这个才30块钱一个，2个才60块钱。哪里？上次人家2个给我120块钱，我说没要。那你现在2个100块钱了。你在干嘛？谁给你打开的？啊？谁给你打开牛奶的？这里还有3个手机，放这里是占着地方，给它一起拿过去吧。电视机了。100多钱？130了。可以的了，我那个时候2个那个东西还没有那个，就都是120。把它丢到那个垃圾桶那里去。你把门关起来了，我们怎么进呢？不要放嘴巴里面，脏死了！放嘴巴里面。